全红婵最近的状态大变样了，这是真的换了一个人吗？黄棕色的长发配着墨镜，又酷又洋气，跟以前那个假小子的模样完全就不沾边。那么就在1月12号的时候呢，好久没有露面的全红婵突然就发了一个15张的近照，瞬间刷屏了。照片里面呢，她回到老家摘草莓，这个带野花，在果园里面开心的直跳舞。那么虽然打扮得很成熟，但是骨子里面呢还是一个小姑娘。可是谁能想到呢？这一组美照发出去不到48小时，让人担心的事情就发生了。全网也都在问呀，这个全红婵这是要退役了吗？为什么大家会这么想呢？因为现在咱们的国家队员在干什么呢？在冬训大集训。那么陈芋汐他们都已经归队了，就缺全红婵，而且呢，算到1月13号，他已经呢69天没有参加正式的比赛了。之前全运会呢被问能不能在赛场上看见他只是说呢再说吧，难怪球迷会揪心。但是大家可能也忘了呀，就是18岁的全红婵呢正在渡劫，从14岁到18岁，他的身高呢穿了17公分，体重长了10公斤。对于跳水运动员来说呢，这就是一个噩梦级别的挑战。那么为了备战奥运呢，他是又节食又苦练，现在呢还带着这个脚踝旧伤，关节积液呢是常人的4倍，上下楼梯都会疼。那么国家队呢让他休养休息，就是为了让他可以好好的养身体。虽然呢没有跟队，但是呢教练陈若琳天天视频盯着他康复进度，根本就没有缺席。可是不管他干啥都会被骂。滑雪呢说他不务正业，看话剧呢说他又太松懈，现在呢回家摘个草莓又被质疑要退役了。他不是什么机器，也需要放松放松。其实呢大家最关心的呀还是那个能够上演水花消失术的全红婵到底能不能回来。相信呢只要咱们给够他足够的时间康复，他一定能够重返赛场。你们觉得全红婵应该尽快归队吗？还是继续安心休养？评论区也可以聊一聊你的看法。